将来你出家，为师也会亲自做一把伞，来迎娶你。师父，你就这么自信我会答应嫁给你吗？南风知我意，吹墨到西洲。 我想说，就算是见到了银河，我心目中最喜欢的那颗星星，也是最亮的。不管你是人是妖，都是我的徒儿，小九。 能护你周全的，这世间唯有圣人。南风逸，我们以后不要再见面了。择良辰吉日，迎娶孟西周为大周国皇后。